你唱完这个就不累了？累，有什么好累的？那你就累就回去睡觉。累，那你就回去睡觉。你看叔叔，叔叔都把你拍下来了，你看看。然后再告诉跟你同龄的小朋友一看，人家说，你看，比你大的小朋友连袜子都不会穿，丢脸死了。我也好累呀、啊，我带你也很累呀、啊，你在底下捣蛋，你爸爸让我。